周年的演唱会，阵容非常坚强，有哈林、阿令、周汤豪、毕书尽等人带来首首金曲，让粉丝大饱耳福。过完59岁生日的哈林，演唱会上一连带来7首经典歌曲，一边劲歌热舞，不枉音乐顽童的称号。毕书尽接力炒热气氛，15号晚间，电商平台在台北小巨蛋举办20周年演唱会，来的全是大咖。我爱爱上现在的我，爱爱上现在的我，爱爱上想着他在地球不愿认识的我。严艺格更是一改过去清新气质，穿上性感紧身背心，露出小蛮腰，辣得很。爱到分手，爱却还不够，继续向前走，继续将我抱走。周汤豪一连带来3首快歌，电商平台演唱会阵容精彩，首首都是金曲，让粉丝眼睛耳朵双重享受。记者彭颖的林恩蕊SNG小组台北。